有些快乐元首，大家好，我是3。那么这期视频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下版本的一个主打福利角色木兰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木兰有一个非常特殊的身份，她是穿越火焰这个 IP 历史上首个3端同时推出的角色。隔壁的端游和 HD 呢，也会在最近推出这一款角色。HD 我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端游木兰呢应该是要送的。手游这边获取方式暂时未知，但是活动预告上呢写的是7月28号福利活动角色，应该也是一个白嫖的东西。属性方面 HD 的我不知道，端游这个角色呢是3防，手游这边呢是双防，然后加上一个不将天下速度牺牲，对标之前的斯威特呀、奥妹啊那种角色。外观方面体验服目前呢有个问题，就是这个角色没例会。模型方面有一些细微的差别，但是大体上呢是换色，且它两个形态的脸型和发型呢是一模一样的。模型个人觉得还行，但是它的外观细规程度呢有点低。你像之前的奥妹、斯威特，他们两个的形态差距呢还比较大的。这个角色呢也是有新规语音的，这里呢我们听一听。首先呢是潜伏者的语音，举手，生杀荡敌，三杀立威，杀破阵，断长虹，横扫千军，血流成河，随我直捣黄龙，随我直捣黄龙，掉落，一击，突破敌阵。A 区集合 ，B 区集合，万里赴戎机，关山度若飞。全军听令，守住这里，坚守阵地，速来随我杀敌。发现敌军，听令，勇猛无双。炸弹在此处，战友集结，注意手雷，注意火，注意烟雾。父亲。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，父亲。潜伏者的语音听完了，这里呢来听一听保卫者的语音。双雄齐碰，斩3人，杀4方，如破竹，所向披靡，参一击。敌军阵型已乱。敌军阵型已乱，敌破敌，出现，全军前进。A 点急行军 ，B 点急行军，甲胄霓裳接木兰，众将集结，守住阵地，抵御万军。援军何在？发现敌军，无以知晓。战功赫赫，这儿有火吉利，随我冲锋。小心手雷，闪光奇袭，障眼烟雾，将军百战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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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孽吧，我不知道有没有玩过端游的朋友们知不知道一个角色叫做蜀雪。这个角色的语音风格呢就像是模仿古代人的那种说话习惯一样，毕竟原型是花木兰嘛，因此语音台词呢个人觉得还是有点意思的。但是呢这个角色他有很多话我没听清楚，很多台词是我剪视频的时候反复听才听出来的。整体来看，如果满分是10分的话，我个人呢能给一个5、6分，最多7分的分数。当然语音这方面就纯是个人兴趣问题了。好的，那么本期这样啦，你们喜欢这个角色的语音吗？我们下期见，拜拜了。